西南社区发展理事会连同马来亚银行推出援助计划，为西南区的540个乐龄人士提供100元的超市购物券，协助乐龄人士应付日常开销。由于物价不断上涨，名为西南乐龄购物乐计划，目的是帮助弱势年长者抵消开支。西南社区市长刘燕玲今天为这项计划举行推介仪式。这个项目我们今天启动是希望能帮助我们西南区弱势乐龄居民们呢，帮助他们抵消一些日常生活的这个开销，通过大家一起购物的这样的一个活动呢，可以加深我们这个守望相助的钢板精神。作为西南邻里关怀计划的一部分，这项计划将惠及居住在租赁组屋的弱势家庭以及年长人士。除了将购物券颁发给乐龄人士之外，马来亚银行的义工团队连同西南区市长刘燕玲，还带领30名乐龄人士在直总超市购物。